众所周知，肝脏是人体的重要器官，肝脏的健康非常重要。平时生活当中，我们经常会吃一些水果，适量的吃水果确实对身体有一定的好处，但是有些水果如果过量食用，可能会对肝脏造成一定的负担，尤其是对那些含有较高糖分和某些特定成分的水果。一、伤肝水果被揪出，您可能天天都在吃。榴莲，榴莲含有较高的糖分、脂肪和碳水化合物，每100克的热量高达153大卡，对于血糖不稳定者和需要控制体重的人，应该避免贪吃榴莲。牛油果，牛油果的脂肪含量约为 15%， 远远高于普通水果，并且每100克的热量达到171大卡，比榴莲还高，超重或者肥胖的人应该限制食用牛油果的量。椰子，椰子的脂肪含量可达 35%， 每100克椰子的热量为241千卡，椰子油的饱和脂肪酸含量较高，过多摄入饱和脂肪酸可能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柚子，柚子可能会影响肝脏解毒功能，尽管它富含维生素 C， 但是应该要注意适量食用。香蕉，香蕉含有较高的糖分，对于肝脏功能不佳的人来说，可能需要限制食用。柠檬，柠檬虽然富含维生素 C， 但是因为其酸性较强，对于胃酸多的人群应该适量食用。二、护肝的水果有哪些呢？蓝莓，蓝莓含有丰富的花青素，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可以帮助保护肝脏细胞免受自由基的损害。苹果，苹果中的果胶可以帮助减少肝脏中的脂肪积累，同时苹果中的纤维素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有助于排便，减少肝脏的负担。西瓜，西瓜含有大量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以帮助肝脏排毒，同时西瓜中的番茄红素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可以保护肝脏。红枣，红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 B 族维生素，可以帮助调节肝脏功能，增强免疫力。猕猴桃，猕猴桃富含维生素 C 和 E， 可以帮助保护肝脏免受氧化损伤，同时猕猴桃中的天然酶有助于消化。这些都是对肝脏有益的水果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虽然这些水果对于肝脏是有益的，但是过量食用也可能会导致糖分过多，增加肝脏的负担，因此建议适量食用。三、养护肝脏的方法。均衡饮食，保持食物多样性，合理搭配，确保摄入足够的维生素、矿物质和抗氧化剂，多吃新鲜的蔬菜和水果，减少高脂肪、高糖和高盐的食物摄入，避免不必要的药物，不恰当的用药，比如说长期的使用某些药物和保健品，可能会导致药物性肝损伤，在使用任何药物的时候，应该遵循医嘱，避免滥用。定期锻炼，适度的体育锻炼可以提高新陈代谢，帮助控制体重，减少脂肪肝的风险。充足睡眠，良好的睡眠质量有助于肝脏的自我修复和再生。保持健康体重，肥胖会增加患非酒精性脂肪肝病的风险，通过合理饮食和适量运动来维持健康的体重。我是东方，祝您健康，下期再见。